农村女大学生的日常生活。晚上好。今天看着挺暖和的，但是有风就不暖和了。我烧的热水应该烧开了。我的早饭水饺，这水饺是我弟弟做的，然后我就把水饺做好。今天就我俩在家，然后我爸我妈都去上班了。厚白菜，这个水饺不是自己做的，买的那种速冻的水饺。今天这个太阳真的很暖和啊！趁着这个时间，学习一下。过年就要找工作了，所以说这个寒假也不能浪费。报了一个百思展旗下的夜曲编程课，专门学习 Python。它针对的是零基础小白上班族，采用卡片学习法，可以随时随地的复习，有配套实战项目。这个是花生豆干，你说怎么吃的？里面脆脆的。再来一个这个。我感觉在家真的嘴就闲不下来，一直想吃东西，这个是猕猴桃味的。现在是下午4点钟，然后这2天我妈有点咳嗽，我就想着晚上熬个那个梨粥，我去超市买点梨。看车子已经推出来了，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。到超市了啊！没有开门，不知道为啥他家的超市没有开门，白来一趟。你们哪能奇怪啊？去超市没开门，来药房这边又没开门，今天真是太奇怪了。那回家吧。我基本想给你买点上那个加南买点去，没开门买客套了。我做好饭了，走了喝了米汤，炒了白菜，我再问问去吧。开始吃饭，这是晚上炒的那个白菜粉条，又放了点鸡蛋，熬的大米粥。粉条都在下边的。走路。那今天视频就这样了，拜拜。